多的这种广告，他们邀请我，当然我可以赚到很多的钱，但是商业的我不做，有一些什么按摩椅啊，最主要还是把爱奉献给大家。我真的很高兴，也很荣幸 TVBS 邀请我做第三届的爱心大使，我跟这个两位漫飞天使一起，我们在那个五颜六色的画室里面，我就问他们，我说你们的想法是什么？一个说啊，我喜欢汽车，还有一个说我想唱歌，啊，我想做画家。那么非常的感人，真的，我现在想起来，我也是觉得他们好可爱，很天真，很可爱。所以我也很希望说，台湾的每一个小朋友，大家都有梦想，而且都能够实现他们的梦想。那白姐，您自己的梦想是什么？我的梦想，因为我曾经在台湾念书、工作、长大，当我回来的时候遇上了疫情，那么我在台湾两年多了，我担任了好几个地方的爱心大使。念书的时候从小就知道，还有我的父母就告诉我说，要饮水思源，知恩图报。现在我回来了，我的梦想就是我要把我的爱真的奉献给这片土地。很多的这种广告，他们邀请我，当然我可以赚到很多的钱，但是我没有去做。商业的我不做。大部分都是哪些广告？有一些什么按摩椅啊，还有一些其他的广告。因为我觉得我这次回来，我最主要还是把爱奉献给大家。目前还是住在饭店，因为方便很多，而且最主要就是饭店房间很大，有空间我可以画画。白姐有耶诞节的计划跟跨年的计划吗？你知道台湾是最有人情味的地方，我现在耶诞节已经很多朋友在邀约我，所以可能耶诞节我就是到好几个朋友的地方跟大家一起欢度。我们台湾最浓厚的就是这个人情味，很浓厚。而且当我在办我的画展的时候，我看到有的就是推着父母那个轮椅，有的就过来跟你说，你的爸爸妈妈是你的粉丝，还有有人说我从小就看你电视节目长大的，眼睛都含着泪水，他们就今天我看到你本人，我可不可以摸摸看是不是真的。很感动。解封的话，非常去世界大地走走。有短期的，我去了澳洲，去年我去了美国、新加坡，所以我觉得在台湾是我心里最踏实的地方，而且我们台湾是最安全的地方。我也希望大家跟我一起，我的粉丝朋友们，我们大家要用我们的爱心，一人一点力，爱就大无限。Yes. 谢谢。